先拍照，先拍照。内政部长林佑昌抵达基隆港领总队，听取新建大楼改建简报，谈到基隆港是国家重要门户，如何强化商港区的监管能力，确保港区安全都是重要的关键，而港警人员配置和听设地点都要合理的调整，才能够提升服务品质。那我们现在港警总队有一个迁建的一个计划啊，这个也是我在担任基隆市长的任内啊做规划，也是整个军港西迁，还有整个东岸南廊带的发展哦，一个最后一里路，也是非常重要的一件工作。那今天特别来视察，来了解进度。那据了解，目前正在申请建造当中了，将会在明年的上半年会动工。然后是这个工期是14个月，好，我们希望能够如职如期的完工，那给我们港警的同仁一个更好的工作，跟这个生活的一个环境，那另外也促成了整个东岸廊带的进一步的一个衔接。大家现在可以看到东岸呢，我们东二三四的这个邮轮旅客的一个大楼，现在已经成为基隆市很重要的一个观光的一个景点跟据点。那现在军港的西迁也初步已经这个达到一个阶段。那未来如果能够再把我们港警总队的这一块基地再把它串联起来，我相信对基隆未来整体的一个发展，对基隆港整体的一个发展会相当的有助益。随后，林佑昌转往警察局访视，针对打诈维护治安工作，慰劳基层员警辛劳。诈骗的一个案件的成长数是以倍数的这个趋势在增加当中。那由于我们在最近这两年积极的采取各项的一个修法，还有打诈的一个行动，这个检警调都非常的努力。不过我在这边也特别要呼吁民众诈骗防诈其实就像我们防这个COVID-19 是一样的，这个就是要注意相关的这个接触的这种模式，所以也要了解现在最新诈骗的一个趋势跟样态，把自己防护好，也就是像 COVID-19 的时候把口罩把它戴好，勤洗手，保持社交距离。我想这个诈骗诈术永远不会止息，但我们要提高这个从我们的警方检警调的一个工作来打诈。那一方面民众要识诈，远离可能被诈欺诈骗的这种接触的机会。部长林佑昌回到基隆视察，勉励基层同仁，也期许大家面对年底的查会工作务必全力以赴。记者黄绍明基隆报道。